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熊胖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用绑钩器绑出等长的直线。绑钩器的使用方式，之前已经发过视频了，不会使用的人可以看看。那为什么我们要绑等长的直线呢？因为在快速置换直线、延长钓组在水下时间的情况下，如果直线不等长，就会造成不是太长，就是太短，所以我们才需要求子线的短钩部分要等长。至于长钩的部分，则没有硬性的规定，只要不要差太多就好。那我们要准备的东西有子线盒，这个东西有贵有便宜，就看你自己怎么选择。熊胖这个大概99块而已。再来油性笔、绑钩器、子线、钩子、剪刀或美工刀。好吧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接下来我们开始绑等长的直线。为了让大家看清楚，所以熊胖的直线用的是2号。当然一般的话并不需要用到2号当直线，大概在0.2，火线的话0.2到0，或者是0.6到0.8之间就可以了。一样，跟上次我们介绍的绑钩器、绑外挂结、内挂结的使用方法一样，但这一次为了外挂结，我们先绑出第一个吊钩。有看到子线盒上面的线吗？这些线是熊胖用来标示长短钩的。为了绑的全部都一样，所以一定要有一个标准。那我们将我们的短钩对准我们短钩的地方，短钩的线，钩柄这里对准。接着把线绕到这边，绕到这里，我们标示长钩的地方。接着拿出你的油性笔，画一下，让你的线上面有红色的标记。这样等一下我们可以依靠这个红色的标记下去绑长钩。还有前面这里，记得这里是绑快别环的地方，我们最好也是标记一下红色，免得到时候你拆下来绑快别环的时候，结果忘记它的距离。记得线留长一点点。看到吗？红色的标记。接下来我们要用红色的标记来绑长钩。一样把钩子放到绑钩器上，卡上线以后，看好，我们要把红色的标记拉到绑钩器的正中央，圆心的，就是这个圆心的地方。拉到圆心的地方，然后一样，有看到吗？把红色的标记拉到圆心的地方，那你绑出来的钩子，红色的标记就会在钩柄这里。接着摆回去以后，你会发现我们短钩的部分是一样的。为了方便大家观看，我们把这个当成是快别环，把子线绑上快别环。这里是我们做记号的地方，我们直接穿过快别环，通过快别环绕一个圈，看好，能看到绕一个圈，
接着把这个圈直接再套过快别环，然后拉紧。我们在快别环的部分就绑好了。接着我们把快别环插回去直线口，这样就完成了。重复刚刚的步骤，最后我们就会得到相同等长的直线。